大家好，咱们今天做一个简单的参路。首先准备一张正方形的纸，折出一个米字形的折痕，然后咱们这样弄出这个图形，然后咱们把这个对角边向内折，四个角全部。折好之后，咱们开始下一步，撑开，然后把这两个边给塞进去，边折痕。折好之后，把这个角向上折，然后咱们这里分叉的这个口这里，从这里向内折。然后咱们这样给它撑开，这里垂直往上折上去，然后咱们想把这里拉下到合适的角度。它这里就是头部，然后这里向下弯一下，这里是就是嘴，弯了之后根据折痕把它向内弯折过去，好，它的头部就完成了。下面咱们完成的是它这个腿部。腿部的话，咱们先跟它向后弯折，
先后弯折，然后根据它这个弯折点，然后向前弯，就属于这样形式，向内弯折压下去，一个基本的形态就已经出来了，苍鹭基本的形状已经出来了。然后咱们这是翅膀这里，沿这个点和它这里这个点压下去，一只简单的苍鹭咱们就完成了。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大家可以在评论区里提。